通常发出声音，我们都会以专业的角度去看，都会认为他是在给自己加油打气，帮助自己。真的，嗯，然后可是他通常大家在心里嘛，他不一样，是加油，他会喊出来。你不要这样子，真的。Hello， 大家好，我是琪琪，欢迎来到一起运动。Hello， 大家好，我是伊伟智。你在干嘛？你干嘛？学彭于晏的胸肌吗？我想学，我想学。今天我们的主题是教练公共，没错，探讨一些你今天去健身房，你觉得你要买几堂教练课？通常都是教练来主导，教练跟你说，哎。你平常拍片，然后大概剩余的时间，他就帮你瓜分了，说，哎，你一个礼拜适合大概三堂，我建议你一年买个200堂左右，慢慢上。一年200堂？对，因为它是一个数字的销售手法啊，就是越多越便宜，所以你会不知不觉就觉得好像，哦，我先买着，反正我这些时间都会来运动，对，然后我就好像，哦，都会用得到，可是你不会想一下，他可能两个礼拜就离职了，然后你就，哎。这个教练离职，可是直接一样同一个健身房，然后换一个教练吗？对，他就换一个教练给你。当然你也可以选择退费，可是你就会觉得我整个计划就是好像没有照着我的 schedule 当初规划的去走。对，你就会不太开心。那我之前有看几个报道，就是曾经有发生过说，有学员买了超多的教练课，然后就投诉说他觉得自己被骗。那样是什么状况？我觉得这就是因为。就假设我们今天去学芭蕾舞，然后那个芭蕾舞老师带着你跳一段，跳一段之后，他跟你说，因为是我觉得你的天赋不错，你大概上个50堂就 OK 了，然后他就开始分析一些优劣给你，让你觉得这50堂是绝对划算的，在各方面，对顾客来说，顾客也需要一种公平性，就你真的需要吗？你真的会用到吗？所以通常你在推荐给学员，我会以什么样的标准，然后来断定说，你先买几堂？基本上，这边强烈建议大家一个方法，就是你要知道你自己的短期目标是什么。当然，你可以透过教练来帮你分析。就是假设像你今天的体态，以我的角度来讲，我会觉得你可以做一些增肌的动作，跟周期化的搭配。然后这些专业术语你听不懂没关系，你只要问教练说他大概需要执行多久你要怎样才可以达到那样的效果这样然后要花几堂课下去操作，所以总结就是会比较建议大家先从短期的目标去执行，然后通常这个短期的目标是教练帮你设立的，所以你可以依循教练的方法去做，同时哦，这一 part 超重要，就是你要观察你所有的细节变化有没有依教练给你的指示跟他说的结果是 match 的，就是你们实施，然后实施跟最后的成果是不是 match 在一起？对。那你有没有曾经就是比如说有女学员就是慕名而来？哦，好多，真的是假的？真的假的？没有。然后你女朋友在旁边这样看你？没有。我看你多会教，来，现在教给我看。这有一个很奇怪的效果，就是通常女学生会想要找男教练，为什么？男学生会想要找女教练，就是一股动力吧。什么动力？你今天去健身房已经很辛苦了，你看到一些美好的事物，你会觉得哦，好像至少有点慰藉的感觉，不是说有其他的遐想。那你有没有遇过像健身房里啊，有那种怪咖特别多，就是可能比如他做完某一个动作，然后放下的时候就变啊。然后做完那个，你懂我在讲什么？我懂你在讲什么。可是因为我理解，但是我还是可以分享几个我不理解的。我不理解的。我先讲我理解的。你先讲你理解。因为有一些啊，理解的会人家会觉得很奇怪，这个是我要帮他们平反一下。OK。对，为什么要这样大吼大叫？注意听哦。没错，我帮你们平反。好，就是当你在做一些比较高强度，需要一些。爆发力全身的力量连接的时候你就会需要它是瞬间用力的，所以你不能说哦，我全身的张力准备好我来应付这个重量OK， 它是瞬间的，就像是在帮自己加油打气可是是很他在那个当下会觉得这个很重要，这第一个，所以你喝的时候你的核心会瞬间整个收紧那你会说没有啊，
我之前也有运动过啊，我核心收紧就好了，为什么需要那样？可是我刚刚讲过，它是一瞬间爆发的，所以当你突然叫的时候，核心会整个张力收到最紧，你可以把你的运动表现做到最好。哦，所以你会发现，有这么夸张的人，他通常都做很重，不管他做标不标准。什么动作？它的重量就是超重，就是抛的很重。对对，这个是合理的，因为他在帮助他完成这个动作嘛。对，所以我们下次遇到重人的时候，他真的是做的蛮重的，在旁边跟他说加油，对，包容他一下。OK，那不合理的呢？不合理的就是他的声音也是给自己加油打气，可是你比较不能理解，就像为什么看你的表情，我超好笑。因为真挺尴尬的，他怎样？不管我那时候在馆内，还是我坐在这边，我想到都挺尴尬的。我要示范了，好，我可以吗？可以 ，OK， 好。我们因为录影关系，我们就用手臂动作。我就假设他今天练二头肌，他练二头肌，他不大声。不大声，你远远听不到。你走到他旁边，你会啊，哦，原来是他，原来是他。这种这种感觉，这种感觉，你远远听不到，他不会影响到别人。可是你如果是在旁边那台机器的人，你就会想要 together 的感觉，阿塔贝拉的感觉。你懂我意思吗？真的啦，真的啦，而且他是整个我所有同事都知道，他是已经是健身房的知名人物了。哎、欸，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好，反正就是这个也很特别。这个就是通常发出声音，我们都会以专业的角度去看，都会认为他是在给自己加油打气，对，帮助自己。真的，然后可是他通常大家在心里嘛，他不一样，是加油，他会喊出来。你不要这样子，真的，真的，真的，这个就是比较远的人也听得到，比较远的人听得到，加油！重点是，我录不下去，没有，我是跟你分享，你要坚持住，你要坚持住，你要坚持住，回来，回来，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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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干，超好笑呀！重点是他的加油里面还有国骂，还有国骂。我有时候想说，是我听错，你直接讲。我就想说，是不是我听错？因为加油鼓励嘛，你讲国骂，他怎样讲啊？他刚开始 ready 好就加油嘛，对，然后还练。假设，假设我今天练肩腿。OK， 前腿。啊！类似这种，然后就你会觉得说蛮特别的，但我们还是尊重那个客人嘛，对不对？有没有曾经你的同事或是健身房老板说，就可能说，谁谁去，你去跟他讲一下，不要那么大声。其实，在那个环境，大家是可以接受的，只是通常会来反映的是客人，那我们就是就只能去处理，去跟他讲一下。不好意思，那个可能声音要小一点点，但是已经习惯了，对啊，好屌哦，健身房的日常。OK， 如果你还有自己很多关于健身房的有趣的故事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今天是我们的教练工作时间，我们下次见，拜拜。